努力努力再来。倒看三四五六地，倒看三四五六地。我头一摆看人听唱三声，无来唱甲安尼欢喜。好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因为看到咱逐摆穿休闲的衫的，不知道嘞，因为是可能是休闲的兵嘛。哎呦，我就会把你休闲的兵的加的，我都没有通知你要穿蓝色。哎呦，一摆穿你穿两件衫，要甲你穿休闲。为什么这样子嘞？哇！咱就要跪落来面，会使，会使啊！我负责求你负责跪，会使袂？会使，这个可以。我变了，变了，变了。阿伯啊，咱徛咧唱啦吼，咱点阿伯，我跪。哎，没有人叫你跪，我没有唱吗？但是所以啊，我要出点力嘛，对不对？哎，你一个人跪我也很拍死，没有关系啦，没有关系啦。哎呦，强就好，我加强。咱跪在大殿。好诶，在未？好啊，好啦，我喜欢笑诶。把你负责笑了，我是实话实说。嗯，谁愿意经常笑？我是唱的，唱的啊！今天小光这条是福建的得意的笑咩？未使唱唱，爱卡唱。我咧隔一地啊，做唱，苦苦过，苦过用。我的脸长得够苦了，你看不出来吗？你看不出来吗？啊，也对，也对。也谈过几期，爱有心。只针对我自己会唱的福建歌的歌词有所了解，我不熟悉的福建歌真的我很难去体会他的歌词的那种。因为要叫你学福建歌就好像要叫我去学日本歌一样的道理。学日本歌更简单一点，更简单。福建歌有这么难吗？很难呢。我都会唱海南歌了。嗯，哪一句啊？咕咕咕咕咕咕咕。 Sorry 啊，你教我唱的那首歌是我的招牌歌。哦，我不可以抢你的。对不起，靠这首海南歌走天下。好了，接下来把舞台时间交给您。 OK， 阿北，我要把这个时间交给我们的丽友，掌声送给我们佩服好吗？等一下，如果阿北喜欢听这个阿北的歌，我们等一下呢再为您演出，再为您演唱。那记得如果要支持我们本摊的这个红包的话，就要跟我们的理事会哈，请这个红包，大家也可以行动啦，谢谢。来，丽颖第二首歌曲还是您的第一。